中，聚伴百般好，唱全百般美。汕头，我觉得我特地去搜了一下汕头的美食，第一件事情。但是因为我觉得来一个地方，好不容易来一个地方，就是想去品尝一下这个美食。我感觉我像参加了一个喝喜酒的一个地方，就是有那种大家庭里面喝喜酒的感觉，就是新人，然后请了很多大家族，然后亲朋好友，然后隔壁的邻居都可以来做客啊，这样子，然后看这种氛围就特别的红红火火，然后我们也穿得很红火，然后我感觉今天所有的表演的演员们和老师们穿的全部都是红色的衣服，果然。哎，红灯笼一串串都是红灯笼。家其实离这里很近，对，我就有很熟悉的感觉。然后因为这里有过年的氛围，它是你自己的老家。我老家是湖南，但是就是离我自己家已经很近了。潮汕牛肉火锅应该全国各地都吃过，很想吃，希望我明天有机会吃哦。好，祝福你在每一天里永远多才多姿，心胸中聚满百般好，唱全百般美。祝福你在你一生里永远充满欢喜，开心。你等会儿。牛肉火锅，好热，好热，他们好热情，耶耶耶！吃火锅了，快乐快乐！哇，好可爱，好可爱，大家也好热情，谢谢大家的欢呼，我们会加油的，加油哦！